寒冰掉馅儿了。少了啥都会显得不够文明。鳄鱼带的是碘盐啊，鳄鱼。刺儿，刺儿，难逃一死。哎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！我要咬断你的腿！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！沉默鳄鱼，刺儿，刺儿，不上哎！他红豆根回血，我就刺儿他。沉默，刺儿。我请求与你决斗。吃个药。刺儿。起飞。啊！漂亮！哎呦，剑圣！刺儿，刺儿点燃，沉默起，驾！刺儿，真犹豫呀、啊。哎呀，别！我不行了。真蠢啊，人马！害人精，我不是害人精啊，他自己没玩好，他犹犹豫豫的，要上又不上的，带上不上，磨磨唧唧。跟我们可没关系啊、哦！把剑圣杀了！嘿。鳄鱼不见了，鳄鱼。先生，你是个懦夫和蠢蛋。那要是个女孩子玩怎么办？滑板鞋没关系，滑板鞋给我扎成筛子都没事，只能给我刮痧。滑板鞋。要吃还是要死？起！我要咬断你的腿！真猥琐，鳄鱼玩个鳄鱼还这么猥琐。玩别英雄算了，玩个鳄鱼还真没得事。刺儿！我的炮车起立，沉默。刺儿！刺儿！起立吃药。
跑了，那我也跑，再见。起立，点盐，沉默 ，A 刺儿死，是小兵。我请求与你决斗。闪现跑，我不追了。还有没有爆破啊？一个爆破走了，差100块钱怎么办啊？刺儿，刺儿，刺儿。显得不够文明。日炎是1100，哎，够，够，但还是差钱呢。拜拜，加油！哎，还是差50，买个皮鞋。啊，皮鞋不让买，那没关系，那就没事儿。那皮鞋我们是10分钟才给，那就没事儿。先生有何吩咐？谁乱配去了？滑板鞋呀、啊，那关系。先生。你是个懦夫和蠢蛋，希望这剑圣不要是那种攻速流的，最好玩那种穿甲流的。起立，沉默，刺儿，是要死，真猥琐，算了，那我不推了，猥琐吧。玩那鱼连血都不耗，你看看。你这厚颜无耻的小杂碎！沉默。刺儿吃，刺儿，刺儿。战斗时呲牙咧嘴。回家吧。起，我们像绅士一样战斗。谁来了？剑圣来了。来呗，剑圣，让剑圣来。看看剑圣敢不敢来。沉默起飞。再见。哎呦啊，我点。不是点烟。这不是点烟，这是。这是那个啥，这是红城界。哎呀，居然用红城界这种东西，真是卑鄙呀、啊！可以把剑圣杀了。吃个小兵吧，这鳄鱼根本也不跟我们打，猥琐的要命。我能
能渡万劫，却难逃一死。是个一血塔吧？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。奥讷鱼，你可疼死我了！沉默，刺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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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不走？要吃还是要死？嘿，我操！你不走？你干哈呢？少了啥都会显得不够完美。这是觉得我吃不了它是吧？那鱼肉现在也是可以养殖的，小伙子。看看有没有红 buff。 让我们像绅士一样战斗。马上升了11，剑圣怎么回事？剑圣是上头了呀，我来了。哎，我吃，嘿嘿，长大一点。我打不掉你的盾是不是？回上路呀，铁男回上路，够追他来，我到位了。刺儿，谢谢。铁男骂你了，他骂我干啥呀？那你还不给个助攻了呀？真是各凭本事呗。我要咬过你的腿。完了，投降了。